今天北京下雨了，我们两口子去接烟才回来。你看，淋成个落汤鸡了，我洗的头发都还没干。有个外地同行说，我啥时候能熬到老板娘这个级别，一次订货订200条就好了。今年的口粮公司他就不按套路出牌，好卖的给的呀特别的少。我这儿来了之后，紧忙着一顿哐哐的拆，你看地上全是我拆的烟盒子，我家这有10几20种都卖空了。今天我们还给了个新品呢，你看紫钻吧，这个在你们那儿都卖多少钱呀？我还不知道卖多少钱呢。我那天订货的时候我都没留意看，今天来货了，我还在那里找南站呢，没有南站，给了这个，不知道以后它会不会被取代了。今天早上我刚开门，来了一个熟客，说要买1条白沙。我问他要什么样的白沙，他说只要是白沙都行。我说非常不好意思，我们家除了这个白沙3袋，我看看拆开了，这上面还有11盒，其他的那个白色的白沙，还有这个白沙2袋，还有环保白沙，统统没有，一根都没有了。越没有沙，人家越来买沙。他刚走，就来了一个小伙子，拿着一个环保白沙的盒子。老板娘，这个呢？我没有了呀。那你咋没有呢？你咋不进货呢？好多顾客来买烟买不到，都会反问我这句话：你咋不进货呢？我缺的人家也缺，我不缺的人家也不缺。今天我还来了1条蓝色的芙蓉王。蓝色的芙蓉王我不知道在你们那边卖的好不好，反正我们这里啊，倒挂都没人用。今天这来的，你看，我们这里还是这种手打的单子，你看这么长长的，我总共来了178条，单品就有80多个，除了红塔山，软红塔山给的最多，给了这么多，剩下的都是一个一个。我们这里今天算是开了眼了，给了5个黄金叶金满堂，这有好久了，都没有说一下子放量放这么多个的。要不我那天订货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我眼睛看错了呢。有些货哈，以前多的时候哈，根本就没人要，现在一缺了，它成了抢手货了。就这个金百合，我们家以前根本就没人要。我们这附近不是来了一个公司吗？我感觉这个公司的人好奇怪，你哪个畅销他不要你哪个，你哪个没有吧，他就找你哪个。就那宏图，我都跟大家说过多少回了，对面的那小伙子只要一到我们家里来，他就叹气，人家都有，你为啥没有？就这句话。没有啊，我这次订货也没有宏图啊。我最近订货就给了2条清秀，给了2条那个叫啥泰山，红泰山。问我有没有白将军，我有半年多没看到白将军了哈。我们这里就给的白将军是细的不好卖，反正行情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多也有多的烦恼，少了嘛是，别人一来你没货卖，多了吧卖不出去吧也愁。有些人说你不舍得往外放，其实根本就不是，只要它有价，我愿意往外放。关键是有的吧，它没人要，是同行都懂哈。那七品呢，奶香，我都2个星期没有了，他不给，纯净他也不给，纯净我现在还是卖的18，我估计要是再隔几个星期不来货，我也要变成20了。我今天就把我的红利群改价了呀，改成18了。外边我们这里找货都比17还贵了，所以我说吧，没货卖也烦，货多了也烦。反正啊，干个小店啊，真是干得身心俱疲。我不又摊上事儿了吗？因为一根破火腿肠子，我又被有心人士盯上了。这不今天让我去处理，下雨了我还没去呢，又得钞票。真是有时候啊，真想打自己2巴掌。说好了要小心一点，要小心一点，
人也不知道那一会儿怎么就那么迷，又被人家钻空子了。算了，不说了，越说越心酸了。